我当时在玩手机，然后突然就有一个男的冲出来，然后就是从拐角的地方突然冲出来抱住我，然后对我进行非礼，就是用手摸我的胸部，然后亲到了我的嘴巴。虽然我很害怕，可是我还是下意识地抓到了他的衣领，就自己还在笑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撞到了撞到了。后来从电梯就下来几位男士男乘客，我就跟他们求助，他们就说帮我报了警。他们在报警的同时，那个男的还在跟其他人说这个女的有神经病，要其他人不要帮。民警调看了监控之后，就是在我下电梯之前，他已经在那里徘徊了很久，在寻找机会，因为中午人很多，然后可能他一直没有找到机会，直到我下的时候，可能当时我就一个人，而且我是一个女孩子，单身一个人，他就躲在了柱子后面，然后就下手了。待很久了，但他的确是有故意这个行为。侵害这个女士的这个嫌疑人，你跟我们录制了，然后进一步。就是马上